宝宝在吃什么？嘴巴里张开一下。哎，这么多，好多呀！一点点在吃嘛。你看，吃不下吧？啊，还吃。这5块9毛9的，真超值哈！不能经常吃这个东西，你以为？哎，不要啦！不要了，还是把这皮都给它撕成这个样子了。不要啦，扔掉。来吃肉。这个不要了。好。你还？不要了。不要了，吃足够的也不要了。照照他的手的特写。不要了。也不要了。手的特写。你可以 zoom in zoom out 不要不可以吧？真不可以啊！也不要了。那只手。好吧，给你来拍了吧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你不吃一块吗？宝宝还吃不吃？不吃，妈妈就关起来了。他不吃了，现在就是玩。好了，那关起来了。